我们带着执着与冲动，梦想与希望，踏在这广阔而陌生的土地上。我们来自不同的家庭，循着不同的轨迹，中感受着生命绚丽的开始。曾经相聚在相同的经纬，吸着同样的空气，在海的这边因命运曲线的延伸而产生了交集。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忧愁它围绕着我，我每天都在祈祷，快赶走爱的寂寞。你要我听着一首歌，用这首歌离开深深的感觉到，所以这点呢，我觉得你做得很好，谢谢。好，感谢评委的精彩点评。下面有请祝贺大学工程管理专业的楚飞。我来转。
努力。